隋文帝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被称为圣人可汗的皇帝，意思是说，他不光是中原王朝的皇帝，同时还是北方游牧民族的可汗，这是中国政治史上的一个极大荣耀。那么隋文帝的这个称号是怎么来的呢？突厥人为什么这么推崇隋文帝呢？敬请关注系列节目《大隋风云》上部第十九集《圣人可汗》。众所周知，唐太宗李世民号称天可汗，意思是说，他不光是中原王朝唐朝的皇帝，同时还是北方游牧民族共同的可汗。这件事1000多年以来一直被人们津津乐道。但是事实上，在中国历史上，中原王朝的皇帝兼任北方草原民族的可汗，并不是始于唐太宗，而是始于隋文帝。隋文帝被突厥人称圣人可汗，这也正是天可汗的雏形和开端。那么隋文帝有何德何能，会受到突厥人如此大的敬意呢？中央民族大学历史系蒙曼副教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大隋风云》上部第十九集《圣人可汗》。上一集咱们讲到啊，因为隋朝奉行离强和弱、远交近攻的这个战略，就扶持弱小的突利可汗，从而触怒了当时草原的大可汗都兰可汗。都兰可汗为了报仇，就和他原来的政治对手达头可汗联盟，一起进攻隋朝。那就在开皇18年的春天，达头可汗和都兰可汗已经率领10万精兵到了漠南了。那怎么办呢？打吧。隋文帝就派他的第四个儿子蜀王杨秀领衔，率兵从灵州道，就是今天的宁夏灵武出发迎击达头。那大事由王子挂帅，这是隋朝的惯例，只不过呢，王子一般都是一个名誉上的总指挥。那实际发挥作用的是谁呢？实际发挥作用的是当时的宰相杨素。这个人我们已经多次提到了，特立独行而又能力超强，是当时蹿升的最快的政治明星，曾经有过两平江南的功业，战功赫赫，所以这时候呢，又把他调到漠北来，希望他能够再立新功。那杨素从灵州出去没走多远，就和达头遭遇上了。那我们知道突厥是马背民族，所以呢，他擅长运用骑兵搞破袭战，而这个隋朝他是中原民族，所以呢比较擅长防守，但是不太擅长和少数民族做正面冲突。因此在此前呢，一般如果说中原王朝的将领遇到北方少数民族的话，往往是以防守为主。怎么防守呢？搞这个战车，用很多战车集结成一个方阵，用方阵来抵御突厥的这个大面积的冲突。可是杨素说呀，防守防得再好，不是也就只能保证不输吗？我们现在想的不是不输啊，我们是要打赢啊，所以我们不能立足于防守，我们要立足于进攻。怎么样才能叫立足于进攻呢？我们也像突厥人一样搞骑兵作战，所以呢就没有像原来那样运用战车摆成方阵，而是摆了一个骑兵阵。他这骑兵阵摆好了，达头那边率领大军也过来了，远远就看见杨素的骑兵阵了。达头激动啊，滚鞍落马，倒头就拜呀。拜谁呢？拜天呢，谢天谢地，给我送来这么一个笨蛋将军，一会儿看我怎么把他干掉吧。率领大军就冲过来了。
那么达头冲过来了，杨素这边会不会像达头所想象的那样被冲得稀里哗啦呢？如果是一般的将军领兵作战的话，很有可能是这样，但是杨素领兵他就不可能是这样。为什么呢？因为杨素这个人我们讲过，他以带兵严苛著称，每次组织作战的时候都让一二百人做前锋先去冲，如果打赢了那当然回来领赏，如果打败了回来多少杀多少。所以杨素这种方法带出来的兵啊都是不怕死的，上了战场就知道往前冲，因为不往前冲往回不也是死吗？还不如死命的冲呢。那这么一冲就不一样了。杨素的骑兵遇到突厥人不仅不退缩，反而像不要命一样就迎了上去。这可太出乎达头的意料了。因为我们知道突厥打仗过去一般是以掠夺财富为目的的。所以他呢既要钱他也要命。那这个反映到打仗方面就形成了一个特点。冲劲十足，但是韧性不足，基本上属于打得赢就打，打不赢就跑那个类型。也就是说，作战技术很好，但是作战的作风不够顽强。那这样两支军队碰到一块，谁更厉害呀？当然是杨素更厉害了。有一个说法叫“狭路相逢，勇者胜”。所以开始的时候杨素的士兵还是以一当一呢，杀到后来简直是以一当十了，越战越勇，把达头的军队打得落花流水，达头本人也是身负重伤，伤仓皇逃跑。那这一次呢，突厥对隋朝的威胁算是解除了。那这样的结果都兰他们哪能甘心呢？所以就在第二年的春天，也就是开皇十九年的春天，都兰又联合达头卷土重来了，还是十几万大军。那隋朝这边呢，就派出了第五个儿子，最小的那个儿子汉王杨亮和宰相高炯一块迎敌。但是呢，这次啊，都兰他们学乖了，他们知道隋朝的军队是硬骨头，不好啃。所以呢，就避开了跟隋朝的正面冲突，直接扑向突利了。那就在长城脚下跟突利的军队展开厮杀了。那我们之前说过，在突厥的三支势力，就是突利可汗、达头可汗和都兰可汗之中，突利是实力最弱的。现在人家两强联手来打他这最弱的一个，他哪是对手啊？马上就被打得七零八落呀，兄弟子侄全部被杀，最后一个堂堂大可汗只带着五个骑兵连夜逃出来，带这五个人就一路往南逃啊，趁着夜色走吧，一直没命的跑到第二天天亮，跑到魏州，也就是今天山西省的灵丘县的县界了，眼看着敌人也不追了，这才慢慢的停了下来。那沿途一边跑一边也收拾散众啊，所以到了灵丘这儿呢有几百人了。几百人搁在我们这屋子里那是不少，但是在茫茫草原上几百人算得了什么呀？根本就没有办法立足啊。那没有办法立足，摆在突利面前的就是两条道路了。第一条，往南走投降隋朝。第二条，往北走投降突厥。到底选哪条路？那突利就和手下人商量了如果投降隋朝吧，以前有点实力还行，人家还拿咱们当盘菜，可是现在就剩这么几个人了，人家给咱的公主咱也给搞丢了，这去了谁还待见呢整个一个穷鸟投怀呀。那以咱们目前这种状况，到那种人生地不熟的地方，那肯定是受窝囊气没准去了也是死啊。所以呀，不应该投降隋朝。那不应该投降隋朝，投降谁呢？他们商量觉得还是投降突厥人比较可靠，毕竟是同一个种族嘛，同文同种，好沟通。
虽然说把都兰可汗是得罪了，但是跟达头可汗可是往日无冤，近日无仇啊。如果投降达头的话，达头应该是可以收留他的。那几个人这么一合计，眼看这件事就要定下来了。如果他们就这样决定的话，那隋朝不就白服之秃立一场了吗？所谓远交近攻，离强合弱，也就做不到呀。那怎么办呢？就在这个关键时刻，有一个关键人物出场发挥作用。这个关键人物是谁？是我们此前在讲突厥问题上必定会提到的一个人，那就是长孙晟将军。长孙晟将军怎么会在这儿呢？他本来正受隋文帝的委派出使突厉，没想到就碰见这场战争，所以就跟突厉一块儿逃出来了。现在他一听突厉他们嘀嘀咕咕，就知道了突厉这是在犹豫的，不知道投降谁好呢。那长孙晟可是力促朝廷扶植突厉的，离强合弱，远交近攻，这战略也是他提出来的。现在他怎么能够容许突厉再背叛隋朝，转而投降突厥呢？他一定要留住突厉。问题是怎么留呢？长孙晟是个聪明人呢，他就悄悄派了一个手下找人去了。找什么人？我们刚才讲，这个地方已经是魏州了，是隋朝的地界了。他派手下呀，去到了魏州的怀远镇，就是一个军镇。到那个地方，跟守军讲了，说赶快点起烽火，有多少点多少，声势造得越大越好。出了事儿的话，我们长孙晟将军兜着。那怀远镇一听长孙晟在那说话呢，把这烽火就都点上了。那他们这一点烽火，狼烟四起，马上突厉这一小帮人就看到了，这是隋朝人点的烽火呀，什么意思呢？得问一问长孙晟啊。长孙晟看了看呢，假装就说，据我判断，这一定是怀远镇的烽火。怀远镇它的地势比较高，肯定是从他们那个位置看到大股敌人过来。为什么我说是大股敌人过来了呢？因为根据我们国家烽火制度的规定啊，如果敌人不多的话，就点一支烽火；如果再多一些，点两支；再多一些，点三支；一直达到最高级别才点四支。现在你看，四支烽火全都点起来了，可见是大批敌人呐，一定是达头他们率大军杀过来了吧。那突厉可汗一听长孙晟这么讲，这可吓坏了，就算是投降也得等形势稳定一点再去投降啊。人家追兵过来了，你迎上去投降，没准我投降这三个字还没说出来，脑袋和脖子就已经分家了，所以现在想投降都不行了。那怎么办呢？这时候啊，长孙晟趁热打铁，说怀远镇守军不少，而且呢城池坚固，易守难攻，要不咱们先到怀远镇躲一躲吧。突厉可汗一听没办法，那就去吧。一行人到了怀远镇，到了怀远镇可就再由不得他突厉可汗了，长孙晟就一刻不停地让他出发，裹挟着突厉可汗直接就来到了大兴城，也就是后来的长安城，隋朝的首都。那突厉到了长安的时候啊，应该说到了大兴城这时候啊，正好这个都兰可汗的使者也在这儿呢，仇人相见，分外眼红啊。那这时候隋文帝就出来主持正义来了，他说你们两家怎么打起来了呢？本来是兄弟嘛，打什么呀？你们各自都说说道理，我来给你们做一个国际仲裁吧。突厉一听有人做国际仲裁，这好啊，我这完全有道理啊，他打我的呀，我就让事实说话不就可以了吗？他是这么想的，没想到人家都兰可汗派出这个使者呀，那是一个职业外交家，精通演讲术、辩论术，所以一开口全是道理，说来说去啊，感觉呢道理都到人家那边去了。这一下子突厉可太郁闷了，
打仗也打不赢，辩论也辩不赢，自己怎么就这么窝囊呢？本来他就担心自己没有实力了，到隋朝来让人家瞧不起，现在呢不仅打仗打输了，辩论又辩输了，他的心情啊就从忐忑逐渐变成绝望，没戏了，隋文帝一定要把我抛弃掉。那么是不是这样？隋文帝会不会抛弃他？完全不是这样。隋文帝看中的就是他这些表现呢、啊。这个徒弟好啊，实力又弱，心眼又直，嘴还笨，上哪儿找这样的人呢、啊？正是我所需要的人才呀、啊！让他来统领突厥人的话，我放心呐、啊。所以不仅没有抛弃徒弟，反倒一连串送给他四个大礼包。第一个，给他钱啊。那文帝啊，很快就赏给突利可汗大量的金银珠宝，让他招纳流亡的突厥百姓。你得招来人才能摆脱光杆司令的地位啊，否则你说手下一共就五个兄弟，那比土匪还不如啊！啊，先得招人。第一个，给他钱让他招人；第二个大礼包，给他名分。什么名分呢？在这一年的十月份，隋文帝就册封他为义立真斗启宁可汗，翻译成汉语就是义志见的意思，就是又聪明又睿智又勇敢，凡是好听的名词都给他加上。所以呢，从此之后，在咱们汉文史籍上，突利可汗就变成启宁可汗了。但是啊，给他这个名号可不光是为了夸奖他，这个徽号还有更深一层更重要的一层意思在里头。什么意思呢？有了这个徽号，就意味着隋朝已经表态了，尽管此刻你还是一个流亡政府，也没什么人，也没什么实力，但是你是我们大隋认可的能够代表突厥的唯一合法政府。那这一点在政治上的支持可就太重要了。这是第二个礼包，给名分。第三个礼包给什么呢？给地盘啊。这时候突厥的百姓陆陆续续投奔启明可汗的已经有一万多人了，这一万多人不能老在长安待着呀，怎么办呢？这时候啊，隋文帝就让启明可汗的老朋友长孙晟带领五万多人紧急在朔州修了一座大历城，给这些突厥流民居住。这大历城就在今天内蒙古的清水河县，离隋朝很近呢，好便于保护嘛。这是第三个，给地盘。第四个礼包啊，是给他公主。我们上一集讲过，开皇十七年的时候，隋文帝不是把安邑公主嫁给突利可汗了吗？可是这次变乱，安邑公主没有逃出来，死于乱兵之手了。那和亲公主可是隋朝和突厥之间交往的纽带呀，这个纽带不能断呢。所以呢，隋文帝又做出决定，重新册封一个宗室女儿为义成公主，再次跟突利可汗和亲。这一下子可把启明给感动坏了，可以说一身一物全拜隋文帝所赐。那启明可汗在隋朝的全力扶持之下，重建东突厥帝国。那当然，他的哥哥也是死对头，都兰可汗就要倒霉了。就在开皇十九年，宰相高炯率领大军大败都兰可汗。那我们也知道啊，草原帝国嘛，本来就是靠武力才聚拢到一块儿的。内部的各个部落之间关系很松散，凝聚力也不强，所以一旦打了大的败仗，几乎都是马上面临众叛亲离的命运。那现在都兰也不例外啊，这场大败之后不久，都兰就被手下人给杀了，兴衰成败就在转瞬之间呢。那都兰一死，原来他手下的很多突厥人就近投靠了达头可汗。从此呢，达头可汗也就取代都兰可汗成了隋朝的头号敌人。历史把这机会啊又给晋王杨广了。
就在开皇20年，也就是公元600年的6月，隋文帝就命令晋王杨广为行军元帅，和汉王杨亮一块出兵来打击大头。其中呢，晋王杨广率领的是西路军，从灵州道出发，那汉王杨亮率领的是东路军，从马邑道，也就是现在山西的朔县出发。西路军杨广这边最重要的将领就是屡立大功的长孙晟，而东路军最重要的将领则是敦煌戍卒史万岁。那这两路大军怎么打呀？咱们先看杨广这边。杨广这边最重要的是长孙晟啊。长孙晟不是频繁出使突厥，早就熟悉山川地貌了吗？所以他知道突厥大军的营地之后，就献上一计。什么计策？投毒计。就派人悄悄在突厥驻扎的那个营地旁边的河水上游去投毒了。那么这个毒品就顺着水流往下流啊。那突厥的大营用这个水来做饭吃的时候，马上中毒了，很多士兵上吐下泻，死的也有，其余没死也丧失战斗力了。那突厥人很淳朴啊，哪知道这是隋朝人在搞鬼啊，还以为这是天亡我也，说天降恶水，这一定是不鼓励我们现在的行动啊，所以呢，纷纷跪倒在地，罗拜上天，然后赶紧拔营而去。那一看他们仓皇拔营走了，长孙晟哪能就让他们这么跑了呀？率领大军就追呀。长孙晟在突厥之中声望很高，当时号称长孙总管，突厥人都说他是啊，弓如霹雳，马如闪电。现在看他带人过来了，他们本来这不是又觉得上苍也要灭他们吗？更是惊慌失措，所以呢被杀得大败，3000人葬身旷野之中。西路军这边胜了。那我们再来看东路军汉王杨亮这边。杨亮这边最主要的将军不是史万岁吗？这史万岁非常厉害呀。我们讲过打沙钵略的时候，他不是一刀结果了突厥首领的性命，所以就传出了敦煌戍卒史万岁的大名嘛。现在呢，他和达头可汗在大金山，也就是现在内蒙古的大青山遭遇上，那两军相持就要打仗了，按照古代的惯例，先得互相通报这个将军的姓名。那达头一听对方通报了，我们的首领就是史万岁，一听啊，吓得腿都软了。因为达头可汗最近跟隋朝打，老是打败仗，本来就怯了，再赶上敦煌戍卒史万岁，他觉得这仗也甭打了，拨马就回头跑啊。那史万岁也是不能让他跑啊，带兵就追杀下去，大败突厥，也是斩首几千级。所以两路大军都得胜还朝了。那么呢，初步就打击了达头可汗的气焰了。杨广作为行军总管啊，第一号人物，那也是又积累了自己的声望。不过我们也知道，尽管这次打了胜仗了，但是达头可汗的实力还是在的。我们知道损失几千人，这不算什么啊。那只要有他的威胁，启明可汗在草原就别想立足。怎么样才能彻底解决达头可汗的问题呢？这时候啊，已经是公元601年了。就在这一年，隋文帝改元仁寿，所以这一年也就成了仁寿元年。仁寿元年的元年底，长孙晟给隋文帝上了一个著名的表。长孙晟说，我夜登城楼仰观天象，就看见蒙古草原地区飘来一道红雾，这个红雾绵延长达100多里，就像雨水的那个脚一样啊，一直从天上连到地面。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呀，所以我就去查了兵书，结果兵书上写呀，这种天象名字叫做洒血，
从天上洒下血来了，意味着这道红雾之下的那个帝国必定灭亡。所以陛下，看来我们灭亡突厥的时候到。长孙晟将军为什么在这时候提出这么一个天象来呢？那是因为啊，经过连年战争，达头可汗的内部暴露出问题来了。什么问题呢？我们知道这几年之间，达头可汗从一个一方面的可汗扩张成整个蒙古草原的大可汗，他扩张的脚步非常快。那为了扩张，他就不停地跟附属部落征兵征马，所以把很多附属部落搞得是疲惫不堪呢。当时投靠达头，那是为了占便宜占利益来着。现在呢，便宜没占着，反倒自己的部落都成炮灰了，那这些附属部落心里就不满了呀，离心离德。长孙晟是何许人呢？那是情报专家呀，突厥通啊，所以他就真知了这个情况。他觉得呀，在这种情况下，只要隋朝再从外部使一把劲儿，那么突厥内部就可能爆发革命。一旦爆发革命，内因外因加到一块儿，不怕他达头不垮台。所以呢，就借助天象来敦促隋文帝出兵。那果然呢，隋文帝在听了这个长孙晟的话之后呢，信心倍增，着手组织北伐了。第二年，也就是仁寿二年602年，隋文帝就派杨素为云州道行军总管，长孙晟为受降使者，携带启明可汗一块儿去北伐。那从这三个人物我们就可以看出来了，隋文帝这是有明确分工的呀。杨素干什么？杨素的作用是正面打击达头可汗。长孙晟的作用是什么？长孙晟的作用是作为隋朝的政治代表，去敦促那些达头的附属部落脱离达头。那启明可汗是干什么的？启明可汗那就是隋朝钦定的蒙古草原的新主人，你们脱离达头之后怎么办？跟着他就是了。那很明显，这一次出兵的目的就是想让启民取代达头。那么这次战争打赢了没有呢？当然赢了嘛。就在杨素率领大军打败达头之后，附属于达头的铁勒呀等等啊这些部落呢，就都在长孙晟的游说之下纷纷反叛了。达头众叛亲离，只好带领少数亲信远走高飞，从此终生再也没有踏上过蒙古草原。那随着达头兵败逃跑，启明可汗终于成了整个突厥的大可汗了。只不过他这个大可汗和以往的突厥大可汗可不一样，他不是靠自己的本事打出来的，他是隋朝全力扶持的结果。也就是说，没有隋文帝的扶持，就没有他启明可汗。启明可汗对这一点是心知肚明啊，所以对隋文帝感激得五体投地啊。所以就在这种情况下，他上表给隋文帝说呀，大隋圣人可汗连养百姓，如天无不覆，地无不载，染干如枯木耕叶，枯骨耕肉，千世万世常为大隋点养马也。什么意思呢？在这儿出现了大隋圣人可汗这个名号了。大隋圣人可汗，你爱怜天下的百姓，就像天没有一处会不覆盖到，就像地没有一处会不承载到。所以呢，我染干也沐浴到了你的光辉，让我呢像枯树又长出了枝叶，像枯骨又长出了血肉一样，我又活过来了。所以我感念你，我愿意千秋万代为你点养养马，我愿意尊你为可汗，我给你当养官了。
就这样的隋文帝不仅是隋朝的皇帝，也成了突厥人认可的圣人可汗。这是中原王朝的皇帝兼任少数民族首领的首例，也是唐朝天可汗的先河。那隋朝就动用了大量的兵力，用了将近20年的时间，到此为止，终于基本解决了突厥问题了。把突厥从原来差不多地位平等的翁婿之国变成了货真价实的附属国呀，这是一个非常荣耀的历史时刻。我想啊，有三方面的意义值得提出来。第一方面的意义，它比较彻底的解决了突厥问题，也就巩固了隋朝在东亚的主导地位。启明可汗他完全是隋文帝扶持起来的可汗嘛，所以呢跟隋朝的关系一直非常友好。友好到什么程度，我们可以举隋书突厥传的一段话。这段话呢是在大业三年，也就是隋文帝去世之后，他的儿子隋炀帝接班之后所说的一段话。这一年呢，隋炀帝去巡行榆林地区，启明可汗夜见隋炀帝，就对他讲啊，以前圣人先帝墨元可汗存在之日，连臣赐臣安逸公主，种种无少短。臣种墨为圣人先帝连养，臣兄弟杜物相共杀臣。臣当时无处去，向上看只见天，下看只见地，时忆圣人先帝言语，投命去来。圣人先帝见臣，大怜臣，死命养活，剩余往前，遣臣做大可汗坐着也。其突厥百姓死者以外，还俱作百姓也。大家听这段早期白话文说的多么感人肺腑啊！他在说什么呀？说以前圣人先帝在的时候啊，就是隋文帝在的时候嘛，一向爱怜我，把安逸公主赐给我，还给我好多好处，让我的老百姓都活得很好。结果呢，就引起我兄弟的妒忌了，他们就一块儿来想要灭了我。我当时是无处可去啊，向上看只看见天，向下看只看见地。就在这走投无路的时刻，我想起圣人可汗来了，我就决定投奔他了。结果他见到我之后呢，更加可怜我了，死命的养活我，比以前对我还好，不仅让我还坐大可汗的位置，而且呢把我那些百姓只要没死的都给我再重新收拢回来了，这是我没齿不忘的恩德呀。这说明什么呀？说明就在隋文帝死了之后啊，这个启明可汗还念念不忘隋文帝在他向上看只见天，向下看只见地这种危难之刻的救命之恩，以及让他重登大位再领突厥的这种再造之情啊。这种心灵征服，它远比军事征服来得更可靠，也更长久。那隋朝也正是因为有了这种和军事政治实力并行的精神实力，才真正巩固了在东亚地区的主导地位嘛。这是我们说的第一点。第二点，他树立了一个农耕民族和北方民族交往的典范。那我们知道中国处的这个地理位置就是这样，农耕民族永远和草原民族共生，那在共生的过程中，农耕民族永远是处于守势，草原民族是处于攻势，这在古代是不可改变的事实。那在这种事实面前，农耕民族啊，也就是中原王朝，怎么样才能保持自己的文明成果呢？法国有一个汉学家沙婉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呀，中国始终用其远交近攻、离强合弱之政策，视为妨碍突厥建设一持久帝国之要因，设无此种反间政策，突厥之国势不难推想得知。
什么意思？他讲的其实就是隋文帝这种智取为主，力取为辅，离强合弱，远交近攻的战略。这是隋朝赢得这场战争的关键。也就是说，不盲目迷信武力，重视智力比拼，重视结交盟友，才是中原王朝的优势。隋文帝能够认清这种形势，运用这种优势，这就是政治智慧，也是中原民族发展了很久的军事智慧的结晶。这是第二点。那么第三点，最突厥战争啊，也又一次成就了杨广的名声了。虽然杨广只是名义上的统帅，但是毕竟是他作为总指挥参加了对突厥的最后一击啊，所以北破突厥这个桂冠当然要给他戴上。那此前杨广已经有了两平江南的美誉了，加到一块儿，就使得他在所有王子之中地位特别的突出。而且呢，虽然此刻杨广看起来没有什么真正的作为，但是他毕竟和一些重量级的臣通过一次又一次的战争结成了朋友。这重量级的大臣之中最重量级的是谁呀？就是我们反复提到的能文能武的杨素啊。这一点无论是对于杨广本人，还是对于隋朝以后的发展都至关重要。那么解决了军事问题的隋朝还会面临哪些新的问题呢？请看下集。隋文帝统治时期诞生了一个流传千载的称号，那就是开皇之治。可想而知，在人们的心目中，这是一个政治清明、经济发展、人民生活安定的时代。那么隋文帝在开皇年间究竟做了什么？敬请关注系列节目《大隋风云上部》第20集《开皇之治》。